朱婷的职业生涯中有无数经典的篮网。如果你问我她最经典的一次篮网是哪一次，我会回答你是里约奥运会中国女排对阵巴西女排这一场。第二局局末，朱婷难死谢拉进攻这一分。想必大家都知道这一场比赛对于比赛双方的重要性，赢得晋级四强，输得卷铺盖走人。巴西女排坐拥主场优势，小组赛更是全胜，而中国女排唯有釜底抽薪、全力以赴，才有可能博得一线生机。这场比赛的转折点，很多人会认为是郎平换上了刘晓彤。但是还有一个不可忽略的因素，就是朱婷最后的这一个拦网。这一局中国女排打的是难舍难分，最后是朱婷的一个打手出界，一个拦网得分才锁定胜局。也是从这一局开始，中国女排彻底苏醒，把巴西女排淘汰。巴西女排做梦也不会想到，以小组第一的身份在自家门口被淘汰。而中国女排也是从这场比赛开始一路高歌，并向世界宣布那个王者已经归来。